我是全京城最窝囊的侯夫人。娶你，是为了让你善待我的爱妾季侯。他们说我贤良大度，能容下夫君宠妾灭妻。他们说我命苦，四品官女嫁侯府是天降馅饼。现在，我要让他们看看，这馅饼是怎么噎死人的。老天爷开眼！这靖安侯府的太夫人竟然真的给咱们家递了信。靖安侯吴之瑜那是当今圣上的宠臣，位高权重。咱们高家不过是四品官身，这简直是天上掉下来的馅饼。信里说得明白，靖安侯原配李氏过世2年，想寻个厚道老实、真敬贤淑的续席掌党家事。咱们云姐儿的名声，太夫人是早就相中的。祖母，孙女年纪尚小，且那侯爷比我大了足足10岁。傻孩子，男人大些才懂得疼人，更何况那是侯府，是一辈子的富贵奢华。你忘了你出生那天吗？咱们云姐儿生下来时霞光满天，果然是有大造化的。是啊，这门亲事若成了，高家在京城的地位便稳如泰山了。云妹妹，以后咱们可得改口叫你侯夫人了。将来做了侯夫人，可别忘了姐妹们，到时候侯府里的好东西可得紧着咱们挑。你们几个惯会取笑我，还没定下的事，还说什么？快了，太夫人的信里透了口风，这几日便要亲自登门相看。云姐儿，这2日你要潜心绣活，莫要让贵人看清了咱们高家的教养。孙女明白，定不负祖母厚望。小姐，你已经绣了2个时辰了，歇歇眼睛吧。这如意图是要送给太夫人的，第一印象总归要紧。若梅，你说侯爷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听说靖安侯生得风流倜傥，英武不凡，京城里多少世家千金盯着那位置，谁成想这份福气落在了咱们小姐头上。我并不求她如何大富大贵，只求嫁过去后能夫妻和睦，一心一意为侯府管家李氏生儿育女，便足矣了。高大人、高夫人，太夫人后日请云小姐往侯府赏戏，帖子上写了，请早些过去。是。若这真是我的大造化，我定会好好珍惜，做一个称职的侯夫人。好，真是个好孩子。太夫人谬赞了，这孩子打小就老实厚道，没别的心思，只一门心思钻研绣活和账目。这镯子跟了我多年，今儿个见了云姐儿，倒觉得她找到了正主。太夫人，这礼太重了，孙女不敢当。当得。往后进了一家门，老婆子我还指望你照样侯府上下呢。太夫人如此慈爱，想必侯爷也是个通情达理的。素云见过侯爷。你就是高家的女儿？是，小女子高素云。太夫人说你厚道老实，好拿捏。我看你这副样子，倒确实是个没脾气的。未婚夫婿竟会用好拿捏这种词来评价我。侯爷此言，素云不明白。我不喜欢绕弯子，娶你是太夫人的意思，也是为了侯府的门面。但在我这儿，有个规矩你得先记牢了。侯爷请讲。只要你进门后肯善待我的爱妾白姨娘，不和她争风吃醋，我会给你应有的体面。什么是应有的体面？不争宠，不吃醋，把一个妾室捧在头上，这就是他给我的未来。怎么做不到？素云，明白。明白就好。小姐，您怎么了？今儿个侯爷不是来过了吗？若梅，太夫人说你厚道老实，好拿捏。你说我是不是真的很好拿捏？小姐，您这是说什么傻话？
太夫人那是夸您贤惠呢。贤惠，她是要一个能容得下她心尖宠的木头人。她从未想过要娶一个妻子，她只是想给她的白姨娘找个好脾气的伺候。小姐，罢了，为了家族，为了爹娘，这口馅饼，哪怕是带毒的，我也得咽下去。只要我尽心孝奉长辈，侯爷总会看到我的好。那是谁？竟敢坐在主位侧席？那是咱们侯爷心尖上的白姨奶奶。这哪是个妾，简直比侯夫人还要体面，眼睛更是片刻不曾离开这位爱妾。云妹，你瞧见了没？那妾室是什么做派？咱们高家好歹是正经官宦人家，她一个妾竟敢在那充主母。我看那些夫人们都在巴结她呢。姐，你往后嫁进来，这府里还有你的位置吗？位置？侯爷说了，只要我不争不抢，会给我体面。如今看来，这所谓的体面，就是让我看着他们恩爱，我却要像个泥塑木雕一样站着伺候。快着点儿！白姨奶奶说了，这葡萄要镇了冰才送上去。侯爷最疼白姨奶奶，若是迟了，侯爷该心疼了。是啊，未来的侯夫人虽然名声好听，可到底不如白姨奶奶在侯爷心里的分量。太夫人，这是素云亲手绣的，愿您福寿安康。你有心了，快坐下歇歇。熹娘，这是你未来的姐姐，往后要多亲近。见过高小姐，熹娘粗笨，往后还要请小姐多多担待。熹娘体弱，不必多礼。高小姐厚道，自然不会同你计较。这一刻，这烈火烹油的寿宴冷得像冰窖。吴家简直欺人太甚，那白氏算个什么东西？竟然在那指手画脚，大伯母和咱们云姐儿反倒像个陪客。祖母，孙女不嫁了。晋安侯府就是个火坑，姐亲为了两性之好，可从头到尾，吴知瑜连眼角都没给孙女一下，满心满意都在他那爱妾身上。他让孙女嫁过去，只是想让我当个摆设傀儡罢了。如果孙女这都能忍下，不是自甘下贱吗？云姐儿，我苦命的孩子。你们都先出去，我单独跟云丫头说说话。云丫头，你以为吴家为什么选你？若不是有这个妾，以晋安侯的权势地位，什么女子娶不来？他选你，就是因为这个妾。祖母，孙女不嫁高门了，宁愿像大姐一样嫁个穷书生，粗茶淡饭我也认了。云丫头，我实话告诉你，这婚事不能不结。你大伯在任上犯了错，是晋安侯一举力保才将官职保下来的。高家已经没落了，若是你大伯获罪，你父亲只是个死读书的，你弟弟还没成人，到那时谁来护着你们？这一遭就当是为家族牺牲了。原来我竟是家族用来还债。好孩子，只要你自己立得住，不和那妾争宠，做好主府分内的事，这日子总能熬下去的。小姐，您真的要认命吗？我有的选吗？若我不嫁，大伯就要丢官，高家就要衰败，二姐四妹将来都要跟着受苦。之前觉得是荣耀，现在却觉得那是勒在脖子上的白脸。原来天上真的不会掉馅饼，这侯夫人不是大造化，是我的命债。若梅，去跟祖母说，我想见侯爷一面。见侯爷？既然退不了，那这桩买卖我也得当面跟他算个清楚。我高素云绝不平白给人当踏脚石。听说你有话要说，高小姐，本侯耐性有限。侯爷既然光明磊落，那有些话素云认为应该提前说清楚。我已经明白了，你想娶我的理由是为了让我善待白姨娘。没错，
既然你都看穿了，还来求见做什么？难道是想退婚？听说你有话要说，高小姐，本侯耐性有限。侯爷既然光明磊落，那有些话素云认为应该提前说清楚。我已经明白了，你想娶我的理由是为了让我善待白姨娘。没错，既然你都看穿了，还来求见做什么？难道是想退婚？不，高家受了您的恩惠，我高素云愿意嫁。但侯爷，宠妾灭妻，后宅不宁，传到御史和陛下耳朵里去，总归是不好。本侯会怕他们弹劾我？侯爷不怕，可您总不希望每日辛苦办公回家，还要面对无聊的妻妾争斗吧？我不发疯，不代表我没气性。我要您将我和白姨娘的职责清清楚楚地划分出来，以免我们日后有所争执。哦，你想怎么？日后侯府的事由我这个夫人来管，一应亲戚人情往来也由我负责。白姨娘的院子和您的书房我不插手，也不劳您费心，我保证绝不苛待她，但她也绝不能越过我去。太夫人说你厚道懂事，我看你还挺聪明，莫不是大智若愚？若是我真聪明，侯爷就不选我了。我只是希望咱们能提前说清楚，免得日后为难。好，本侯答应你，只要西娘平安顺遂，这主母的尊荣，我给你。父亲，云姐儿，是爹没本事，护不住你。爹爹别这么说，为了高家，为了弟弟的将来，这桩婚事是值得的。女儿方才去见了侯爷，已经把话说开了。他可有为难你？他看重白姨娘，我看重管家权。这天底下的夫妻，不都是这么过日子的吗？父亲放心，女儿会过好的。好孩子，是家里对不住你。母亲，别哭了。过了今日，我就长大了，照顾好爹爹和弟弟。云姐儿，走了。你看，这就是高家的花轿，这高家小姐真是好福气呀！我知道，从这一刻起，高素云已经死了，活下来的是静安侯夫人。侯爷，该饮交杯酒了。睡吧，明日一早还要去给太夫人请安。虽然他并不温柔，且很是敷衍，但好在众人面前给了我一丝脸面。哪有新婚第2日正房就空着的？这白衣央也太不懂事儿了。奴婢方才瞧见侯爷连早饭都没吃，直接往秋水阁去了。这不怨白姨娘，侯爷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吧。你也搞清楚状况，对于侯爷和白姨娘来说，咱们才是外来者。那是全京城最尊贵的侯夫人，也是全京城最落寞的看门人。走吧，去给太夫人请安。属于我的战场才刚刚开始。母亲，今日的燕窝是儿媳亲手挑的，火候刚刚好，您尝尝。好孩子，这些活计交给下人做就是了。你新婚燕尔，该多歇歇。儿媳进门前，祖母就交代过，要像亲生女儿一般孝顺母亲，伺候您是儿媳的福气。进门这几日，
至于总往秋水阁钻，你心里可有怨气？侯爷重情义，白妹妹伺候侯爷久了，自然情分不同。儿媳只要能为母亲分忧，管好这大家子，便心满意足了。你是正房夫人，无人会越过你去，千万不要作茧自缚。只要你安分，这府里的尊荣谁也夺不走。儿媳明白，多谢母亲提点。我就知道你是个聪明人。小姐，太夫人这话分明是在敲打您，让你别管侯爷和那位的荒唐事。敲打也是一种护身符。若梅，在这侯府里，只要太夫人站在我这边，我这夫人的位置就稳如泰山。你看，他们敬我，是因为我是太夫人认可的儿媳，是这侯府名正言顺的当家人。宠爱是虚的，权势才是实的。可您总这样忍着，奴婢心疼。忍，这叫经营。去，把秋水阁这月的利银加2成，再送2匹上好的云缎过去。还要送东西？不仅要送，还要大张旗鼓的送。我要让全府上下都知道，我高素云大度的像尊佛。白姨娘体质太弱，不能来给新夫人请安了。姨奶奶好生休息就好，不用过来。替我转告妹妹，身子要紧。这还有一点规矩吗？就该给她点颜色看看。当不存在即可。我若是现在对她不好，侯爷头一个饶不了我。这种蠢事，我不做。那咱们就任由那些奴才也看清咱们。那些奴才自然有别的法子收拾。母亲，儿媳出管家事，发现府中有些老仆许是瞧着儿媳年轻，有些账目儿媳实在对不上，这都是太夫人当年的老臣子，儿媳不敢擅专，特请母亲示下。好一群狗奴才，欺负到主母头上了！这新夫人真是会咬人的狗不叫啊！小姐，您知道吗？白姨娘屋里用的灯油竟是昂贵的精油，那是宫里才有的，咱们正房用的才只是豆油。还有，她一打赏就是金豆子。吴知瑜在外给她置办了无数田产铺子，她的嫁妆比我多出好几倍。若梅，在这府里，她才是那个被金屋藏娇的宝，而我只是个看房子的官。您不生气？生气有什么用？我要做的是让她继续奢靡下去，最好奢靡的让全京城都知道静安侯府的规矩乱成了什么样。小姐，方才高家遣人送信来，说是二姐和四妹的婚事都定下了，全是京城里的好人家，听说是看在您的面子上呢。我的好名声一传了出去，几个姐妹陆陆续续都许了好人家。大伯度过了这次危机，我认为自己的牺牲还是值得的。可外头都传您贤良大度，说您待白姨娘如亲妹妹，奴婢听着心里总觉得堵。这种气我都能忍下，只要高家蒸蒸日上，这份名声就是我的保命符。名声好了，吴知瑜即便再宠白皙娘，也绝不敢动我这个正房夫人的位置。侯爷，宋大人，夜深露重，我备了些消食的清茶和点心。放那儿吧，辛苦夫人了。妾身告退。至于兄内宅安稳，妻妾和睦，究竟用了何种手段？快些传授给我们。我只出门喝一次花酒，夫人差点把我的脸挠花了。娶妻娶德，高氏确实是个懂事的。今日宋兄夸了你，是宋大人抬举了。侯爷在外操劳，儿媳守好家门是本分。
就没什么想跟我说的，哪怕是抱怨西娘几句。白妹妹乖巧，儿媳没什么可抱怨的。夜深了，侯爷安置吧。侯夫人来啦！姨奶奶越来越漂亮了，可真是让我这女子都看着眼馋。这衣裳是蜀锦的吧？你这嘴是不是抹了蜜？呀！小姐，这也太欺负人了！您才是正房。走吧，方才那个就是靖安侯新娶的夫人高氏，原来长得也不丑，美貌又有何用处？你没看吗？连那白姨娘的边都够不着呢。要我说，她也真够没用的，被个妾压得死死的。若是我，豁出命去闹一场。闹也没用，谁不知道靖安侯心里只有那个白姨娘？谁家肯让女儿跳火坑？想必这高氏也是个可怜人。好孩子，受委屈了。母亲，您和姑母说完话了，那我扶您入席。好孩子，咱们走。至于高氏是你愿意娶的，你再不喜欢她，她也是你的嫡妻，不可过于偏心了。昨儿在国公府，你瞧瞧那些人的眼神。母亲，我对高氏并无怠慢，该有的分力从未少过。那是分力的事吗？那是脸面。高氏是个贤良大度的，受了委屈也不言语。可你是做大事的人，若是做得太过了，别人会怎么想？人心都是肉长的。儿子知道了，过2日太子殿下设宴，儿子会带他同去。这可是太子殿下赏赐的，好好收着吧。多谢侯爷。这是吴志宇终于看到我隐忍的回报。那夜明珠在这里，侯爷拿去吧。西娘她这几日经济不宁，大夫说这夜明珠可以压惊，我拿去用用，再给你送回。不用了，素云，我并非是……这颗夜明珠本也不属于我，拿了也没意思。侯爷快送去秋水阁吧，莫要让白妹妹等急了。这天下哪有您这般婆婆？好不容易有了孙子，竟然苛待儿媳，硬生生的把孩子弄没了。母亲、伯母，别哭了，我是靖安侯夫人，今日定要为二姐讨个公道。林夫人，话不能这么说，家和万事兴。无论如何，我二姐总归怀着林家的骨肉，婆母教导媳妇应当，可罚站到滑胎，这就是草菅人命。哟，我当是谁呀？原来是靖安侯夫人。谁不知道靖安侯宠妾灭妻，从来没把你当回事儿，侯府里连个妾都管不了。我要是你，才不会出来丢人现眼。我撕了你这张臭嘴！你有本事让你家女儿把那个白姨娘撵出去啊！自己家的1亩3分地都守不住，还敢来我林家摆阔！自己引以为傲的隐忍、贤惠，在别人眼里不过是懦弱无能的笑柄。小姐，林家那个婆娘是个破落户，您别往心里去。忍着熬着，日子就过来了。可我在外面又有什么好名声？不过是个没用的窝囊废罢了。你想什么这么入迷？喊了你好几声，你才听见。没什么，只是想我娘家姐妹的事。这种事你为何不来求我？听说你在林家受了那个屠户出身的婆子的气。侯爷，不用麻烦您，妾身名声不好，连累侯爷被外人笑话。也是不该，怎敢再拿家丑烦扰？林夫人敢欺负我夫人的姐妹，就是没把我放在眼里。你既然嫁了我，我便不会委屈你。不会委屈我，可给我最大委屈的，不就是他吗？哎呦，亲家母，我这老糊涂了。前几日朱由蒙了心，特来接我那贤良的儿媳妇回家。岳父大人，是我管教不严，侯爷亲自嘱咐了，日后若再让娘子受半点气，便要摘了我的官帽。小姐，您瞧，林夫人脸都要笑烂了，看来侯爷这次是真的发威了。果然是官大一级压死人，只要我是靖安侯夫人一天，他们就得敬着高家。可这种敬畏能维持多久呢？疾风知劲草，板荡见忠臣。
素云，你是个好孩子。至于以前糊涂，现在也慢慢懂事了。至于他会发现你的好。儿媳一直就是个傻的，长辈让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就是了。只要家里安稳，儿媳就知足了。恭喜侯爷，恭喜夫人！夫人这是喜脉，已有1月余了。我有孩子了，我终于在这侯府里有了真正属于我血妻。老天爷保佑，女子前半辈子靠丈夫，后半辈子就可以靠儿女了。侯爷，不好了！白姨奶奶听说夫人有喜，替夫人高兴得太激动，竟一口气没上来，晕过去了。侯爷，我去瞧瞧。新娘她身子一向弱。若梅，记着，在这侯府里，能护住这个孩子的，只有我。我打听到岳父大人的上风要高升，他平日里踏实稳重，若能从中斡旋，他定然可以再升一级。侯爷不用过于费心，我父亲的才干并不出众，德不配位也是不好的。女子不都是希望娘家强大，自己在婆家的日子才过得好？我可以让你父亲和你大伯都官升一级。侯爷，您今日到底想说什么？你有了身孕，新娘她情绪很不好，她跟了我这么久，没能生下一儿半女。若是等你生了孩子，你的第一个孩子，能不能给新娘让她养？侯爷，您在说什么？您让我把我的嫡子给一个妾养？这只是一笔交易罢了，我也不会强逼，这只是为了让希儿老来有靠。交易？侯爷拿我父亲的官位来买我的骨肉，我高素云在你眼里竟贱到了这种地步。这就是人善被人欺，一退再退，一让再让，最终只会被人狠狠踩在脚下。这就是我这2年来循规蹈矩、兢兢业业换来的下场。素云，你别激动，我只是问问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来人，来人，快叫大夫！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端端的，怎么会吐血啊？侯夫人怀着身孕，当好好保养身子，莫要大喜大悲。《黄帝内经》有云：怒则气逆，甚则呕血及疝泄，气伤未经啊！吴之云，你到底跟你媳妇儿说了什么？至于你从小聪明，读书习武，从不懈怠，可你今日竟能说出这番话，你是昏了头了吗？不过是问一问，只想着等以后新娘老来有靠。这是一笔交易，她若不愿，我也不会强逼。此事若是传扬出去，靖安侯府可还有任何颜面？我日后如何面对高家？早知如此，我便不给你娶亲了，由得你无妻无子罢了。作孽，作孽呀！儿媳有些话想说。好孩子，别想太多，一切有我呢。靖安侯府还容不得他们乱来。妾身想知道，白姨娘为何要我的孩子？你不愿意就算了，整出这一番动静，已经尽够了，何必穷追猛打？穷追猛打，侯爷，您真该好好看看，谁才是那个拿着刀子割人心肉的人。侯爷，自我嫁入侯府，从未苛待过白姨娘，宫里的赏赐全是她挑剩下的，才轮到我。即便是夜明珠，她想要我也还了。试问有几个女子能做到这个份上？你做得很好。白姨娘产业众多，手里从不缺钱，若是她愿意，大可以给侯爷买来橘色女子生了再卖。这样得来的孩子，难道不比抢我的更安全？新娘说她只是想要个依靠。她只是太聪明了。女子虽弱，为母则刚。白姨娘知道我宁死也不会同意，所以她这样做只是想先发制人，逼我为了自保对她出手。你是说她是故意的？对男子而言，最大的仇恨莫过于杀父之仇、夺妻之恨。可对于女子，若是孩儿落入他人之手，将日日遭受耻骨灼心之痛。这是白姨娘第一次对我出手，只不过她是借侯爷之手，并非阴谋，实乃阳谋。你想太多了。新娘她心思单纯，侯爷可以不信，但如果我对她动了手，势必会被您厌弃，轻则休弃，重则圈禁。到那时，白姨娘既铲除了我，也可顺理成章抚养您的子嗣，一举三得，多好的算计！我早说过，从那种地出来的女子心思不正，偏你被猪油蒙了心。母亲，新娘跟着我受了多少罪？早说过，祸家之源啊！戏台搭好了，自己不再是那个被随意揉捏的泥人。母亲无碍，你不用担心。如今你怀着孕，此事就到此为止吧。我会劝新娘。侯爷不必忧心，我不想为难你。如今我有2个办法可以避免冲突，你想不想听听？你说。一，您把白姨娘送出府去，在外面安排宅院伺候，只有她出了府，我才能保障自己和孩子的安全。就凭这么几句猜测，就想赶走希儿，未免太过分了。既然侯爷不愿选择1，那便选2。
妾身愿意生下孩子，交给白姨娘抚养，但生下孩子后，我要和离出府。你是在以退为进。高素云，你想用这种方式逼我？侯爷，我已无路可退了。无论孩子男还是女，总会分走您的心。白姨娘是不甘愿的，而她也没有错，因为是您亲手把她举在高处，她下不来了。我高素云并非没有手段，只是不屑使用。可我若是被人逼入险地，亦会图穷匕现。您若不尽早做决定，日后一定会后悔。素云，你竟然……侯爷，我乏了，您去选吧，选您的西娘，还是选这个家？西娘她曾经救过我。哦，愿闻其详。她不能生养，不是被青楼灌了绝子汤，而是被我前头的夫人李氏害的。当年我在扬州查贪腐案，有人送来西娘当饵，我为了让那些贪官放松警惕，收下了她。后来案子查深了，那些人要杀我灭口，我把西娘放在明面上当靶子，自己暗中潜伏。我本以为她会交代，可没想到她对我情深意重，任凭怎么严刑逼供都咬死了不开口。自那以后，我才真正把她摆在心上。可待她回府后，李氏见她受宠，竟趁我不在，强灌了她绝子汤。所以，李氏夫人死得那么快，也是因为侯爷您的迁怒。我已负过西娘一次，不能再负她第二次。哪怕你觉得我偏心，我也要护着她。侯爷，您亲眼看见李氏夫人灌药了吗？还是仅仅听了白氏的一面之词？你不要总用恶意去揣测她。西娘受的罪，你根本想象不到。小姐，侯爷真是糊涂透顶。那白氏说什么，他信什么？若梅，你发现了吗？侯爷这种人，薄情的让人害怕。他为了补偿一个女人的恩，可以活活逼死另一个女人。如今，他也要用同样的法子来逼死我。那咱们真的要走吗？不走，难道等着重保李夫人的覆辙吗？这侯府的恩宠，谁要谁拿去。我高素云不稀罕。照你说的，等你生下孩子，我会给你置办一份嫁妆。你想另嫁也好，不嫁也罢，都随你了。多谢侯爷成全。只是这和离书，您得先交给我保管，我也好能多睡几个好觉。你怕我赖账，还是觉得我会喂你如蛇蝎？并不是怕，只是拿着安心些。毕竟您怎么说也是个说变就变的人。素云，我知你是个好女子，欠你的日后再还。不必了，两清挺好。是娘没本事，让你忍气吞声的过了这么久。好孩子，等你生下这孩子，娘就带你回家。娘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我不该这么任性，可我实在是做不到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孩子被那个女人糟蹋。不怪你，咱们高家虽然官小，但也容不得人这么欺负。娘回去就让你爹好好须摸须摸，找个相貌好、人品好的书生，咱重新开始。也许这次我真的要为自己活一次了。小姐，您瞧这长命百岁的样，多沉稳。我这个做娘的，总要给孩子留点念想。往后人走了，东西能留下，也算是我陪过他。小姐，您别说这种伤感话。这是什么？给孩子选金酥。蕙质兰心，若是女孩的话，这个不错。像你一样安静知礼、温婉贤淑。女孩为何非要蕙质兰心？我只希望她福寿双全，自在自如，为自己而活。像我一样在这侯府里当个木头人有什么好？素云，你对她总有这么多戾气。侯爷想多了，我只是不希望我的孩子再重蹈我的覆辙。好孩子，你这胎位正，大夫说是个有福气的。至于你往后可得加倍疼你媳妇儿。母亲放心，儿子省得。谢谢母亲夸奖，儿媳知道长辈不会害我，我只盼着祥哥儿平平安安降生。至于他会发现你的好，我不用他发现我的好，我只要他信守承诺，放我自由。夫人不必担心，孩子位置很好，只要该用力的时候用力，很快就能生下来。侯爷和太夫人都在外面守着呢。你在做什么？给我抓起来！白姨娘，你果然怕我不死。既然你这么想要这个位子，我给你便是，但命我要留着。素云，你瞧瞧，
咱们的祥哥。抱走，别让我看见他。你刚生完，正是需要亲近孩子的时候。侯爷约定好的，出了月子我便走，这孩子不属于我。小姐，您瞧，小少爷长得真像您，您真的不抱抱他，送走，送到奶娘房里去。既然已下定决心要舍弃，就不要再起波澜。小姐，您太残忍了。如果不残忍，我们母子都会死在这侯府。若梅，去收拾行装吧。小姐，侯爷今早又让人送来了3个铺子，说是给您路上打点用的，收着吧。这是这2年我在侯府操劳应得的补偿，拿了我走得更安心。夫人，侯爷来了，瞧着脸色极差。该来的总要来，去备茶。素云，你就不能不走吗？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官位、田产、尊荣，我真的后悔了。侯爷，和离书早已写好了，您不要再说这样的话了。当初我让你选过，是你选了白衣娘。我那是被猪油蒙了心，我可以把新娘送到府外去，保证她以后不会再影响你和祥哥。求求你别走。侯爷，白衣娘曾经救过您的命，您现在要把她送走，难不成要再辜负她第2次？您这种深情，我受不起。素云，为什么你一定要这么残忍？残忍的是您，不是我。这2年来，我不过是在求一条生路，请侯爷放过我，也放过您自己吧。侯爷，姨奶奶上吊了，快救救姨奶奶！素云，我……侯爷快去吧，这种戏码，白妹妹最是擅长。若是晚了，怕是又要赖在别人头上。你看，无论发生了何事，白姨娘1哭2闹3上吊总能解决，这就是我非走不可的理由。素云，等等！侯爷，既然和离书已签，我家云姐儿便与贵府再无瓜葛。素云，我不再逼你了，只要你回来，你要什么名分我都给，别走。侯爷，别再自欺欺人了。您其实早已经选了，不是吗？祥儿若是想我，您便让她偶尔去高家看一眼。素云，好孩子，回来就好。阿姐，以后我会保护你，让你过好日子，再不叫任何人欺负你。苦了你了，云丫头。咱们高家虽小，也是你的骨肉至亲，回来就好。祖母，我回来了。小姐，外头虽然有些闲言碎语，说您命苦。命苦？若梅，你看这窗外的月亮，是不是比在侯府看到的要大要亮？我用了3年换这一辈子的自由，这笔买卖不亏。云妹，看你现在的气色，倒比在侯府时年轻了好几岁。咱们姐妹中，竟是你最想得开。外头那些长舌妇总说你命苦，我呸！他们哪懂得这种清静日子的好？只要高家在，谁敢看轻了你？命苦不苦，只有自己知道。我如今读书画画，偶尔去铺子里看账，这日子给个贵妃我也不换。小姐，若柳回来了，带了好些侯府的消息。快起来！小姐，您走后，太夫人大病一场，如今在佛堂闭门不出，侯府里彻底乱了套。侯爷不肯把小少爷交给白姨娘，非要自己亲自带着。那祥哥还好吗？好什么呀！白姨娘如今像疯了一样，侯爷在的时候，她被小少爷亲热的紧；侯爷一走，她就没个好脸色。有一回小少爷发烦热，侯爷彻查之下才发现，竟是他故意支开奶娘，把窗子开着，想让小少爷病死。他竟敢如此！不至于瞎了眼吗？侯爷这回是真的恼了。听说他不仅查出白姨娘想弄病孩子，还发现孩子身上有好些青紫，都是白姨娘趁人不备偷偷掐的。
我原本以为他只要孩子在手，总会顾念一二，没想到他恨我竟恨到了孩子身上。西娘，我待你不薄，你为何要害我的祥儿？待我不薄！你那是在待我不薄吗？你是在待你自己的愧疚不薄。那高氏人虽走了，却带走了你的心。你每次看着祥格儿，都像在看高氏。我凭什么要好好养那个孽种？你这个毒妇！你忘了当年扬州你为我受的罪了吗？实话告诉你吧，当初我早知道你的计划，我和那群贪官是一伙的。那场苦肉计是我故意演给你看的，为了让你死心塌地护着我一辈子。你说什么？还有，我其实早就是破鞋一个，根本生不出孩子，所以我才赖在你前头的夫人李氏头上，根本没有什么绝子汤。李氏可怜啊，她被你活活逼死的时候，你可曾听过她半句解释？我为了一个骗子，逼死了发妻，气病了母亲，弄丢了素云。吴志宇，你真是全天下最大的蠢货！侯爷保重。原来他早就看穿了这一切，只有我在粪坑里当宝贝。去高家告诉若柳，我要见素云，求她哪怕一次也好。素云，白姨娘我已经处置了，她骗了我，当年的恩情是假的，绝子汤也是她栽赃李氏的，求你回来吧。侯爷，您特意跑这一趟，就是为了告诉我，您以前有多蠢吗？我是知错了，从此以后你我之间再无障碍。这次我一定要你风风光光的入门，让你做全京城最尊贵的侯夫人。看在孩子的份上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侯爷，您真以为没了一个白皙娘，咱们就能回到从前？其实你这个人薄情的让人害怕。素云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？我对你……您前夫人李氏并没犯什么错误，您却只因白皙娘的栽赃嫁祸，害她抑郁而终。对白姨娘，您也算是倾心爱了一场。可一旦恩宠不在，您便弃若敝履。你是我所见过的最薄情寡性之人。素云，我那是被蒙蔽了。我现在心里只有你，祥哥也离不开你啊。侯爷，别拿孩子当幌子。当初您要送走孩子的时候，可曾想过他离不离得开娘？您这种人，只爱你自己，请你放过我，也放过自己。云姐姐，这次金榜题名，陛下欲授我官职，但我已回绝了。我只想外放做一个地方官，带着你去看山看水。子瞻，我终究是合离之身，又生过孩子，你大好前程，不怕被我累了名声，不怕得罪那位侯爷吗？其实我志不在官场，取得功名只是希望岳父岳母能放心。再说我又不去攀那登天梯，和靖安侯毫无前程。小姐若不嫌弃我没志气，就应了小事吧。素云，你看祥哥又长高了，他吵着要见娘。我在侯府为你守了3年，府里一个女人都没有，我的诚意你看到了吗？
侯爷，这是你我最后一次相见，下月我就要嫁人了。你要嫁人？嫁给那个穷酸探花？他能给你什么侯夫人尊荣？他能给我尊重。侯爷，即便你一直站在原地等我，我也没有义务回应你的深情。有些事迟了就是一世了。瞧瞧这排场，这林探花对高家小姐可真是痴情，竟比当年定安侯娶亲还要隆重3分。什么侯爷？那位是宠妾灭妻的主，这位林大人可是说了，此生只此一妻。高小姐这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当初这轿子里的人是我的，是我亲手一点一点把他推出去。这一杯敬我当年的眼下心忙。素云，你当真连回头看一眼都不愿吗？云姐儿，外头风大，我牵你。这次没人能让你受半点委屈。编一段美好的梦想，也许幻想。小姐，咱们回家了，回真正的家了。王大人慢走。好好好，林大人留步。李大人慢走。深秋霜降那天，芒草人白山边，又是谁云姐儿，渴了吧？先喝口茶润润嗓子。多谢夫君。我知道你在怕什么，那3年的苦，我虽没亲历，却能感同身受。云姐儿，在我这里，你先是你自己，才是林夫人。夫君，我林子瞻娶你，不是为了给林家留后，更不是要寻个管家吧，是为了能与你并肩，看着人间。今夜你睡床上，我守在榻下，等你什么时候心里真正自在了，我们再做真夫妻。子瞻，你可知吴知瑜从未跟我说过这样的话，他只叫我安分，叫我不要争风吃醋。素云，那是他有眼无珠，他把你当成装点门面的木头，而我把你当成我的心头肉。睡吧，我在这儿守着你。原来这才是嫁人，没有算计，没有委屈，只有哪怕隔着几步之遥，也觉得温暖的尊重。吴知瑜，你这辈子都不会懂，你到底错过了什么。素云，是你吗？你是不是怪我回来晚了？我这就去秋水阁把东西拿回来，你别生气。侯爷，您看清楚，那是风。林夫人已经大婚了，现在怕是早已歇下了。闭嘴！这屋子里到处都是她的影子，她用的脂粉香，她绣的如意枕，怎么可能说没就没了？侯爷，那些东西，夫人生完孩子那天就让人烧了。她说，脏了的东西带不走，留着也碍眼。脏了，她是嫌我脏，嫌着侯府脏。我在这等了她3年，她连一个梦都不肯给我。若梅，让我来。我虽画技不精，但为夫人画眉的心意，总归是有的。子瞻，这不合规矩，哪有探花郎亲自为夫画眉的？
素云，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林府便没有那么多规矩。在我这里，最大的规矩就是让你顺心。摇啊摇出天国，盼你。子章，你这样会把我宠坏的。坏了才好，宠坏了，你就再也离不开我了。原来被宠爱的女人真的会发光。大家快来看啊！这高氏在侯府生过儿子，伺候过男人，现在竟装得像清白大姑娘一样再嫁。林大人，您就不怕这鞋底子太破，硌了您的脚？子瞻，咱们先回去吧。流言蜚语，不理便罢了。理？为何不理？今日我让你受了这委屈，我便白读了圣贤书。哪里来的贱籍恶奴，竟敢在大街上公然侮辱朝廷命官之妻！来人，送官！照着大齐律法，诽谤命妇，杖50，发配边疆。我是侯府的人，侯爷。回去转告吴知宇，他护不住的珍宝，我林某人视若性命。他若教不好家奴，我替他教。滚！子瞻，你不怕得罪侯爷？他毕竟位高权重。云儿，往后若有人欺你，你不必看大局，由我替你撑腰。我宁可不做这探花郎，也要让你在这京城横着走。横着走？那我不成螃蟹啦？那也是京城最漂亮的螃蟹。咱们回娘家，让他们瞧瞧，高素云嫁对了人。林大人，你若认个错，说你护不住他，本侯或许能网开一。吴大人，下官有错认错，但若说护不护得住，下官宁可跪断这双腿，也绝不让内子受半点委屈。您这哪是在办案，您是在剜自己的心。子瞻，起来，我们回家。吴大人，这一面是你利用职权求来的，但这之后你我山水不相逢。这是我替林家写的陈情表，若你再敢无故刁难，我便亲自叩响登闻鼓，揭露你宠妾灭妻、假公济私的丑事。我只是想见你，我只是想让你知道，他护不住你，只有我可以。你所谓的护，是让我喝残汤看脸色。子瞻虽无你位高权重，但他护的是我的心。你这种薄情寡义的自私鬼，永远不懂。别再让我恶心你，吴大人。母亲，让儿子进去尽孝吧。叫他滚！我不想看那双糊涂眼。吴嬷嬷，云丫头来了吗？母亲，儿媳来了。好孩子，你还肯叫我一声母亲？我这辈子最自负会看人，却纵着那逆子糟践你。这侯府欠你的，我带到棺材里去。至于他没救了。素云，母亲走了，我只有你了，你别走，你回来帮我撑着这个家好不好？吴大人，请自重。里面躺着的是您的亲生母亲，她临终前说你是侯府的罪人，这侯府终究是成了冷冰冰的坟墓，与我高素云再无半分瓜葛。这京城太冷了，下月我便随子瞻离京外放，此生不必再见了。侯爷明鉴啊！如今米粮涨价，这进项对不上，不能怪老婆子我呀！闭嘴！素云在时，这府里连根针掉在地上都有定数，账目清清楚楚，怎么他一走，
你们个个都成了蛀虫。夫人当年那是每日5更天便起，比比何时？您总说她管得严，没情面，可如今她压着这些积年的老奴才，谁还服管？侯爷，这不是账本，这是这几年来夫人咽下的委屈。您只看她贤惠，却不看她为了这份贤惠挡了多少明枪暗箭。她当年从未跟我提过这些难处，我只记得她每次见我，都说府中安好。我突然觉得，这侯爷的位子竟没这几本账册沉。云儿，咱们此去岭南，虽路途遥远，但那里四季如春。我也打听过了，那里的荔枝最是清甜。子瞻，你看这山势极适合种茶。等到了那儿，我想办个茶社，也教那些穷苦人家的女孩子识字采茶，让她们有一技之长，不必非要依附旁人。夫人的抱负，子瞻定当全力支持。这天地辽阔，你想做什么，便去做什么。娘，他们说你死了，说你是嫌弃小二才走的，你为什么抱那个小孩不抱小二？你是不是不要小二了？小少爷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祥儿，娘不是不要你，可娘若抱了你，无知于那个疯子就会以此为饵，把娘重新拽回那个地狱。祥儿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你娘，我是林大人的夫人。你有父有母，在侯府锦衣玉食，莫要在这胡言乱语，坏了林府的名声。你胡说，你明明就是娘，你身上有金锁的味道。素云，孩子病了3天，只喊着要娘，你当真如此狠心，一眼都不看他吗？吴之瑜，你毁了我的3年，还想利用祥儿毁我的一生吗？这孩子如今的痛苦全是你一手造成的。如果你真的疼他，就告诉他，他娘已经死了，死在那个夺子立约的夜晚。我当年的自私，不仅弄丢了妻子，还亲手给儿子的心上捅了一刀。云儿，你看这花，虽不比侯府的牡丹名贵，却开得自在。子散，我就喜欢这份自在。京城那些金粉气，我是一刻也不想沾了。素云，等等，这是你最爱吃的如意斋玫瑰酥，刚出炉的，我跑了3条街才买到，你带在路上吃。吴大人，内己正在小睡，不便见客。这糕点，大人还是留着自己消遣吧。素云，你就看一眼，就一眼。若梅，告诉吴大人，这糕点太甜了，我如今吃不得，怕腻。家小姐说这糕点太甜了，怕腻。我家小姐还说，林大人，咱们走吧，南边的风比京城的暖。怕腻，他是嫌我腻。我跑了半座城求来的东西，在他眼里竟连路边的野草都不如。林大人，产房血气重，男子不能进的。什么血气？里面躺着的是我林子瞻的命，我不能带他痛，总要陪着他。云儿，辛苦了，往后咱们不生了，再也不让你受这罪。子瞻，你看，这是咱们的女儿，长得真像你。夫人的辛苦我都看在眼里，比起你怀胎10月的苦，洗几块尿布又算得了什么？云儿，我只要你这一辈子都轻轻松松的。子瞻，你堂堂探花郎，让下人见到你亲自洗这烟杂物，名声还要不要了？他生了别人的孩子，他竟然愿意为他洗手做羹汤。父亲，既然你这么难受，当初为何不学学林大人？若你也能为娘洗一块尿布，他或许就不会走了。逆子，你懂什么？我懂这侯府冷得像冰窖，而娘去的地方到处都是阳光。吴之云，你真是输了个干干净净。香哥，你别走。爸爸，打死我，我也要睡汉子。吴之云把我关在这儿活守寡，他算什么男人？他连高素云那个生过孩子的残花败柳都留不住，他就是个废物。吴之云，你以为你位极人臣就赢了？我告诉你，我这辈子最后悔的就
说的对，本侯确实不配。这侯府的灯点得再亮，也照不进我心里那块死地。若是素云还在，这屋子里是不是该有孩子的笑声？祥哥儿，他是我唯一的儿子，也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。云儿，圣旨到了，圣上感念你兴办女学，教化一方，亲封你为贤德夫人，全岭南的学子都在为你庆贺。子瞻，虚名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这些孩子往后能有遮风避雨的一技之长。夫人的抱负终是成了，我这知府大人倒成了夫人的陪衬了。侯爷，您那位林夫人高氏，如今在南方声望极高，下官本想替您去圣上面前美言，给高夫人求个诰命，谁成想圣上的旨意已经先一步下发了。高夫人说，她这荣誉是给天下女子的，不是给哪家侯府夫人的。不是给哪家侯府夫人的？是，林大人也说了，他的妻子不需要旁人的恩赐。原来他没有我真的能过得这般好，甚至比在我身边时好了千万倍。吴知宇，你当年的那些体面，简直是全天下最大的喜。那是素云当年为祥哥而缝制的。父亲，夜深了，您又在看这些没用的东西。既然你这么爱娘，当初为什么要那样对她？为什么要为了一个风尘女子，逼得亲生妻子吐血，逼得她宁可背负合离的名声，也要离开你？那是因为我被蒙蔽了，我这些年一直在弥补，我在为你守着这个家。弥补？您所谓的弥补，就是让我在这像坟墓一样的侯府里长大，听着下人嚼舌根说我娘是逃走的。父亲，若我是娘，我也走，走得越远越好，永不回头。您守着这冷冰冰的地位，不觉得自己很可怜吗？侯爷这是心脉受损，常年郁结于心，药石易得，心病难医呀。心病。老管家，你去岭南求素云当年绣的一件东西，哪怕是块帕子也行。我想冲喜。侯爷，岭南那么远，且夫人现在的性情，怕是求不来的。求不来就买，用侯府一半的家产去换，只要是他的东西，带点他的气息，我也能多活2天。来，吃颗荔枝解解腻。林爱卿，你在岭南不仅政绩卓著，连夫人都为大齐女学立下汗马功劳，真是一对神仙眷侣啊！圣上谬赞，臣只是为内子撑个伞罢了，一切皆是内子的功劳。从小对我永远是低眉顺眼，小心翼翼。原来他眼里的光是真的因为另外一个男人才亮。素云，好久不见，你终于肯回京了。吴大人，您认错人了，妾身是临门高士，岭南风大，往事妾身早已记不清了。素云，你还在恨我对不对？我知道我错了，我这些年病得快要死了，我梦里全是你。你回侯府看一眼，就一眼行吗？吴大人，您看着宫墙，您以为您位高权重就能锁住一切，其实您连自己的心都锁不住。我不恨你，因为恨也是一种牵挂，而你已经不在我的世界里了。走吧，子瞻还在等我回家。祥儿，娘，娘，我就知道你没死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回京看我的。祥儿，我的祥儿，长这么高了，娘，对不起你。我不怪娘，我只怪他。娘，我长大了，我可以带你走，离开京城，离开这个冰冷的家。我不做这什么世子，我只想做您的儿子。素云，你瞧，孩子离不开你，为了祥儿，你回来吧。只要你回来，
我立马立祥儿为继承人，把侯府的钥匙全交给你。吴之宇，收起你那套肮脏的交易，你连孩子最后的纯粹都要利用吗？我这是为了他好，难道你忍心让他没名没分的跟着你？父亲，您错了，我宁愿随母姓高去岭南种茶，也不愿守着这满是谎言的侯府。在您眼里，万物皆可交易，但在娘眼里，我只是她的祥儿。子瞻，吴之宇想用这招逼我低头，他错了。我已经拿到了白氏当年与外臣勾结的私信证据，你的清白，我会亲自向圣上讨回。侯爷，这药粉是极其罕见的千灸饮，少量长期服用会让人心智受损、体弱多病，且极难察觉。我这一生守护他、宠爱他，为了他逼死发妻，他竟然从一开始就想要我的命！吴大人，这是白氏勾结他人陷害朝臣的账目，其中不仅有林子瞻的案子，还有当年李氏夫人的死因。您还要继续自欺欺人吗？素云，对不起，我这一生不仅负了你，还害了所有人。吴之宇，你这一生最大的报应不是失去我，而是你从未真正看清过身边的人。你爱白氏是因为他演得像你心中的英雄，你嫌弃我是因为我真实的让你看到了你的自私。我会去圣上面前撤回。子瞻的案子已经破了，圣上已经下旨林子瞻无罪释放。吴大人，您还是好好想想如何向九泉下的李氏夫人交代吧。去告诉高夫人，就说本侯已经向圣上求情，只要林子瞻认个小错，辞官回乡，本侯定保他性命无忧。他一定会感激我的。微臣方才从宫里出来，圣上正龙颜大悦呢。大悦？为何？高夫人，不是贤德夫人，她联合了京城及岭南3000名受过她恩惠的女学生，联名上万民书，不仅呈递了白氏陷害林大人的证据，还揭发了那帮贪官的私账。如今满朝文官都称颂夫人大义，圣上已降旨封林大人为户部侍郎，即刻出狱。我就知道你定能破这危局。子瞻，这不仅是我的努力，更是这些女孩子们的努力。她们不再是后宅的玩物，她们是这宫里的一份子。林某代天下读书人谢过诸位姑娘，更谢过夫人与我心生。素云，我就知道你终究是心软的。这粥味道没变。这粥的味道变了。当初我在粥里下的是委屈，如今我在这粥里下的是告别。我真心爱你的。真心？吴至于你这一生只爱权力和你以为的爱情，从未爱过活生生的人。白氏是你渴望的英雄救美的幻想，我是你维持名门望族的体面摆设。你何曾问过我们要什么？你只在乎你自己付出了多少，却从不看你这些付出是不是我们要的砒霜。你害死李氏，是因为你觉得他破坏了你的恩情美梦；你轻视我，是因为我戳破了你平和假象。到了现在，你还想让我回过头来成全你的浪子回头。吴大人，您这辈子真是自私的让人叹为观止。原来在你眼里我竟是这样的人，素云，我好冷。冷就对了，这屋子本就是你亲手建好的坟墓，请您在孤独中好好反省您的深情吧，下辈子别再害人了。你以德探花，朕欲加封你为靖安侯世子，承袭你父爵位，你为何推辞？圣上明鉴，微臣自小见生母受尽屈辱离府，见父亲宠妾灭妻，坏了家风。这靖安侯府的尊荣，每一寸都沾着微臣生母的血泪。臣不愿承袭这爵位，更不愿承袭这份罪孽。臣斗胆请旨，削去臣世子之位，改姓为高，随母姓。臣愿自请外放，效仿林大人与家母，教化一方，以此余生赎父亲之过。准奏，高家出此家儿，高素云教子有方啊！逆子，你这是要断了吴家的根呐！我攒了一辈子的家业，你竟然连个姓都不肯留给我！吴家的根早在您逼走我娘的那天就烂透了。您给我的是锦衣玉食，可娘教我的是做人的脊梁。霞儿，娘，
您的女学课本已经在京城重印了3回，圣上说要让地方各州都依此办学呢。好，好，祥儿，记得在那书封上印一句：女子之身，亦可登天梯。夫人现在是名满天下，子瞻这辈子最大的造化就是在那长亭外等到了夫人回心转意。你看这彩云经久不散，真好啊。侯爷，您又想起夫人出生那天了。是啊，夫人现在在南边，那儿的霞光定是比咱们这儿好看1000万倍。是我的云，我把它丢了。父亲，娘在岭南出的新书送到了，她嘱咐我一定要读给您听听。女子之德不在于忍，而在于行；不在于求起怜悯，而在于自身光华。您听听，这像不像在打你当年那张体面的脸？他提我了吗？提了。娘在序言里说，他曾寓意薄情寡义之辈，以此为鉴，告诫天下女子，若夫不义，揣摩红颜于枯井。父亲，您是娘笔下最反面的那个例子，您说，您是不是也算流芳百世了？高大人，侯爷他怕是过不去今晚了。您真的连一句爹都不肯叫吗？我姓高，当他提出要把我送给白氏养的那一刻起，我就没爹了。告诉他，娘在岭南过得很好，那里有漫山的茶树，有不离不弃的林大人，还有我这个随了母姓的儿子，这就够了。侯爷，侯爷，侯啊！云儿，方才得报靖安侯府封门了，吴知宇走了。走了，算起来我竟已离开那儿30年了。是啊，30年，你终于成了这天下女子的云中仙，没人再敢小瞧你。子瞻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当年在长亭没有让我一个人走下去。散了，都散了。从今往后，只有高素云，再无侯夫人。